学姐们的追剧日常。哦嗨哟米娜桑，我是你们的学姐小丸子呀。上一集可能有的小伙伴们要问，这三个女人究竟是什么时候联手的？让我们把时间线拨回西秀流产的那一天。慧珍颤抖地给淑贤打去电话，问出了西秀的病房，然后一直跪在西秀的床边，祈求着她的原谅。接着慧珍带西秀回到了以前的住所照顾西秀，并且告诉西秀一定要养好身体才可以对付阿勇。两个女人终于达成了共识，一定要把小俊从那个地狱般的男子身边带走。之后淑贤也来了，原来慧珍的官司正是出自淑贤之手。他们的计划就是先用慧珍的抚养权官司留下阿勇有污点的法律记录，再凭借着这份污点让西秀可以打赢后续的离婚官司，带着小俊离开这个家。为了坚定自己的意志，西秀去首饰店把失去宝宝的日子刻在了项链上，并且去了教堂，为这个再也看不见世界的孩子做了最后一次祈祷。做完这一切，西秀送给了慧珍小俊第一次换牙掉落的牙齿。慧珍看着那个牙齿泣不成声，两个女人终于选择了宽恕对方，彼此和解。紧接着上集，西秀从法院出来，不顾记者的长枪短炮，直接去到河原画廊参加了他的最后一次圣经演播会。西秀告诉修女，之后他将为了离婚官司说出很多违背圣经的恶毒之语，但是圣经研读会的大家还是愿意为西秀祷告。阿勇这边也意识到了西秀的目的，他让手下赶快召集公关部和法务部商量对策，没想到淑贤居然直接找上办公室。阿勇本想着继续用淑贤同性爱人的事情来拿捏淑贤，没想到淑贤反将一军，告诉他自己的故事和阿勇不道德会乱情的故事根本没法比。看着阿勇瞬间难看的脸色，淑贤说出了来意，如果阿勇不自愿离开会长这个位置，那么淑贤将会用尽一切来改正这个由他无意间促成的错误。在戒酒所的阿浩也没闲着，他的戒酒同桌私藏了手机，向阿浩汇报了阿勇当上理事长的消息。阿浩一听这哪能忍，立刻冲了出去，通知了还在艾玛修女那写悔过书的大韩。而淑贤那里也第一时间得知阿浩越狱的新闻，他让主管家看住阿浩，果然阿浩回家的第一件事就是要求解雇小妍，没想到小妍霸气回怼，把阿浩给整无语了。还好杨婆婆这时也加入了战争，劈头盖脸骂了小妍一顿，阿浩才组织好语言告诉小妍，如果不想秀赫以后只能在出租屋过着可怜的生活，就赶快离开这个家。当然了，这一切一定又是被我们平平无奇间谍小天才主管家给录了下来。大韩这边也在阿勇的办公室外面大吵大闹，这里就不得不说还是艾玛修女有办法，她交给大韩让他生气的时候把愤怒想象成孩子背在背上，让大韩第一次成功的管理了自己的情绪。西秀这边的计划也受到阻碍，本想利用舆论逼迫阿勇，却没想到阿勇用小眼公司旗下广告撤资为由，阻断了所有有关阿勇和庭审的负面新闻。成功阻挡新闻的阿勇甚至还给淑贤打电话耀武扬威，威胁淑贤听说小崔最近在接受出国前的最后访问，是不是该还给淑贤一个大新闻。没想到淑贤丝毫不畏惧，只是回了他一句随便你。阿浩在家的痛苦之旅还在继续，首先是秀赫，听说阿浩赶走了小妍之后，两个人直接父子反目，秀赫甚至说出了要离开这个家的独立宣言。紧接着是在餐桌上，阿浩提出要由自己来负责这个家里大大小小的人事杂物，却被亲妈杨婆婆亏到阿浩根本什么都不懂。最后是淑贤，阿浩叫嚣着淑贤因为不是秀赫亲妈，才对秀赫拒绝继承校园不管不顾。这一席话刺痛了淑贤，淑贤告诉他之后阿浩想做什么自己都不会阻拦了，只不过阿浩做的一切最后都要由阿浩自己负责。阿浩离开后，淑贤打开了白天小崔送来的画，原来这幅画是当初两个人约定要一起完成的画作。小崔希望淑贤来完成剩下一半的翅膀，也希望这片翅膀可以带给淑贤自由。晚上西秀来到艾玛修女这儿，艾玛修女向西秀坦白了一切，原来当年艾玛修女和金美慈都是一家餐厅的艺人，韩会长当时看上了金美慈，却没想到艾玛修女对她一见钟情，因为嫉妒偷偷把金美慈怀孕的事情告诉了餐厅，导致金美慈被开除，也意外导致了她抛弃原来的男友成为了会长的小三。阿浩这边呢也决定去医院找会长做最后的挣扎，开车离开主管时
他意外发现了在主管外游荡的拳击手哥哥。这感情好，这个人不正是男管家偷拍来阿勇手机里的猛男吗？阿浩下车想问清楚，却被拳击手哥哥逃跑了。来到韩会长病房，阿浩祈求爸爸可以再给修和一次机会，没想到被渣男迷了心的韩会长只是让阿浩多关心阿勇，毕竟自己亏欠他很多。而秀赫这边跟爸爸吵完架就立刻来投奔小妍了。面对小妍的委屈，秀赫温柔地抱住小妍，告诉小妍自己爱她，哄好了闹别扭的女朋友。这一夜过去，似乎这个家里每个人身上都发生了很多事。淑贤也打电话给小崔，告诉他今天出国前的访问可以说出两个人的关系，自己终于拥有了面对世人偏见的勇气。院子里，西秀和淑贤还在商讨着对策。西秀告诉淑贤要把自己的股份行使权转赠给大嫂，并且找到崔律师商量可行的手段。而阿勇这边也跑来找慧珍，威胁他再不收手就要杀了他。没想到这次被握住脖子的人居然是他自己。慧珍无惧阿勇的威胁，让他立刻滚蛋。从慧珍这里吃瘪后，他又接到西秀的电话，让他回家，自己有话要跟他说。看似平静的日子其实暗潮汹涌。阿浩打听到拳击手哥哥的电话，得知他跟阿勇不是一伙人以后，提出两个人见一面，一块儿对付阿勇。淑贤则是让慧珍录了一个讲述真相的视频，命令手下暗中发给公司董事会们，最后再发给阿勇一份。回到家的阿勇跟西秀摊牌，如果想要离婚必须要等西秀生下宝宝然后一个人离开。没想到西秀反而给了阿勇宝宝房的钥匙，告诉他自己已经把宝宝房布置好了。打开了那扇门，阿勇只看到空荡荡的房间里挂着西秀流产那天染血的长裙。西秀则是站在他背后一字一句地说，我的孩子被你害死了。而本集的最后，修女看到阿勇和西秀从楼梯上坠落，而站在楼梯上的那个生命分明就是淑贤。本集结束。小丸子万万没想到淑贤居然把自己最大的秘密直接让小崔公布了，他还藏着什么后招吗？还有阿浩居然想要跟拳击手哥哥联手对付阿勇，总觉得会出大问题。好啦，记得关注学姐的频道呀，我是你们的学姐小丸子，我们下期再见吧。